这是我们盆底松弛、咳嗽、大笑、漏尿的家庭作业打卡。正课是在社团当中进行的，老师可以看到你，帮助你实时的调整，避免练习出错。所以买了课的同学记得加助教老师进群来学习。盆底松弛、咳嗽、大笑、漏尿呢，是一定需要练习的，因为盆底肌它是一组肌肉，肌肉的话，你靠其他方法是没办法去建立起它的力量的。所以呢，练习一定要经常去做，并且盆底肌的练习其实任何时候你都可以进行。我们要准备一个小球和一张椅子。首先你要感知到盆底肌的存在，然后再去做凯格尔运动。先将这个球放在凳子上，坐在球上面，脚掌踩地，吸气，呼气时慢慢向右侧移动。感觉你要从球上掉下来，让你的左侧盆底推在球上。吸气，慢慢回正，呼气向左侧移动，让你的左侧臀部悬空，让右侧盆底肌在球上，你去感知盆底肌的右三角。我们在正课当中讲过了啊，现在再来回忆一下。好，吸气，呼气时慢慢向前移动，让你肛门的区域落在球上，也就是我们盆底肌的后三角。吸气，呼气，慢慢向后移动。现在让你的会阴落在球上，去感知到这一组肌肉的存在。如果有一些同学有前后臂膨出的问题，记得按照我们正课当中所讲的方法去练习。好，吸气，慢慢回正。我也会给大家出膨出的家庭作业，大家跟着去打卡就好了。好，将球移开。现在先坐在凳子上，双脚双膝分开，与髋同宽，双手轻轻地落在大腿的前侧。吸气，呼气时将盆底收紧向上提。吸气放松，一定要注意是呼气收紧上提，吸气放松啊。我们在正课当中有讲过盆底和横膈的关系。好，吸气，呼气收紧上提，吸气放松，吸气收紧上提，感觉你的整个下方盆底远离这张椅子。吸气，继续呼气收上提，吸气，呼气收上提，吸气放松，吸气收，远离一面，放松，呼气呼气的时候收，吸气放松，继续呼气，吸气放，呼气收上提，吸气放，呼气吸。所以大家发现没，前面的呼吸调整有多么重要，否则你的呼吸很短浅，你的盆底一下2-3秒就没了，你永远都建立不起盆底肌的弹性和力量。好，吸气呼，吸气放，呼气收紧提，吸气放松下落。好，最后3组，吸气呼，吸落，呼气收，吸气落，呼气收，吸气落。是不是平时坐在办公室也可以进行？谁能管得了你练盆底肌是吧？好，现在将椅子移开，仰卧下来，屈双膝，脚掌踩地。可以拿一个小球夹在你的双膝的位置，去固定你腿的位置。吸气，依然是呼气时将盆底肌收紧，收向小腹的方向。吸气放松，听我的引导，跟着一起练习。呼气收，吸气放，呼气收，2、3、4、5、
吸气，慢慢放，2、3、4、5。我们现在加大难度了啊！我们躺下来之后，你的感知力会更清晰，所以在这里你要闭上眼睛，跟随我的节奏去收和放，延长你的盆底收与放的时间，增强肌耐力。所以从现在开始，注意节奏的把控，自然的吸气，呼气，准备收盆底，慢慢呼，2、3、4、5，你收着像上台阶一样的吸气放，1、2、3、4，你要分4个步骤，就是你像上台阶一样，比如说1个台阶、2个台阶、3个台阶、4个台阶，你的肌肉也是要2、3、4、5，以台阶的方式来进行。继续吸气，呼气，准备收，呼，2、3、4、5，吸气放，2、3、4、5，继续呼，2、3、4、5，吸气，2、3、4、5，吸，2、3、4、5，呼呼，2、3、4、5，吸，2、3、4、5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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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呼，抓紧，2、3、4、5，吸气，下台阶，2、3、4、5，呼气，上台阶，2、3、4、5，吸气，下台阶，2、3、4、5，呼气，上台阶，2、3、4、5，吸气，下台阶，2、3、4、5，慢慢放松，将这个球移开，然后慢慢推着起来。这样的练习我们至少要去做10次为一组，休息一下，要做3组以上。所以我们这个视频呢，你要去做2到3次这样的练习。当你学会之后，你不用看视频了，你就可以延长这个时间。尤其是最后我们那个呼2、3、4、5上台阶，吸气2、3、4、5下台阶，这一个练习非常非常重要。你这样练习3到5天，通常原本有漏尿的人他就会改善了。但是改善之后，我们不要沾沾自喜，有很多人一改善之后就开始放空了，就不管了。你还需要去进行练习，只是我们练习的频率可以变得少一点点。其实这个盆底其实在哪里都可以练习，是不是很轻松嘛？没有那么难啊，我们坚持下来就好。慢慢这些会变成你生活、你身体的一部分，养成一种自然的习惯，你不会有任何的压力。大家加油！